家对于火箭少女101应该已经非常熟悉了，其中孟美岐被人称为业务能力超强的山之大哥，小甜心吴宣仪甜美可爱，撒娇技能满分，一句燃烧我的卡路里，被人喜爱的锦鲤杨超越也是人气飙升，还有帅气的外籍成员杨云京成为了队伍里最特殊的一道风景。最近火箭少女们圆满地举行了演唱会，受到了粉丝们的连连称赞。最新综艺《横冲直撞20岁》也与大家见面了，杨超越还因为在沙漠中吃不到辣椒酱痛哭的片段上了热搜。预告中郭颖与杨云京的争吵也受到了大家的关注，而在一期节目中我们看到了女孩子们非常开心手挽手一起看墙上的画，大家还说画上的女孩子和郭颖很像，怕不是她小的时候吧，惹得郭颖开心不已。杨超越穿着黑色的长款羽绒服站在一旁，身边是我们的小甜心吴宣仪，亮颜色的外套十分吸睛，但是二人并没有挽着手，也没有什么交流。成员们走进房间落座后，大家在一起叽叽喳喳聊得不亦乐乎，而吴宣仪依然是全程独自行动，坐在位置上没有参与聊天，而是默默地看着手中的手机一言不发，像是被孤立了一样。网友们见此情景都纷纷猜测，难道是成员之间又出现了什么矛盾吗？小甜心看起来略显孤单啊，你怎么看呢？